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4月9号，星期五，欢迎大家参加王健每日观察直播2的节目。我们今天只有一个主题啊，美国公布对台公务交往新准则，探测中方底线啊。那么先说新闻本身，然后我们再来分析啊。美国国务院4月9号公布最新的对台公务交往准则啊。那么在新的交往准则之下，美国跟台湾的官员可以到对方的这个官方机构进行交往啊，那么大家可以这个洽谈公务啊，那么美方官员可以参加双向园的活动。双向园是什么？双向园位于华盛顿这个一个古迹，是个古迹建筑啊，原来是中华民国的国有资产。那么1937年到1978年，这几十年间啊，那么一直作为中华民国驻美国大使馆的官邸啊，这就是大使馆官邸。那么在美国和中国建交前的一个星期，就是1978年的12月23号啊，那么中华民国政府将双向园啊，就是官邸加上这个大使馆，还有武官处啊，它的馆舍一起用$20的价格卖给了谁呢？卖给了美国参议院贝里高华德主持的自由中国之友协会啊。那么这个协会呢，1年之后呢，这个协会呢，先是把这个大使馆跟武官处卖掉啊，因为资金周转不灵啊。那么然后再打算出售这个双向园。那么双向园呢，这个时候呢，就中华民国政府就以$200万的价格从这个协会再买回来双向园。那么双向园呢，就成为台湾驻美国代表的这个官邸啊，就是台湾驻美代表的官邸啊。那么2011年开始，这个恢复就是台湾恢复在双向园举行双十国庆酒会。那么2015年的元旦，那么台湾驻美国代表处举行这个就是断交之后的第一次升旗典礼啊，升起了这个中华民国的国旗啊。那么新版的这个对台交往准则，大家知道交往准则是什么？交往准则就是所有的联邦机构要跟随这个美国国务院制定的这个准则和台湾的这个官方机构进行交往啊，这是一个不仅仅是针对美国国务院，是针对整个联邦机构的。那么公务交往呢，以前大家知道的，美国跟台湾之间就很敏感，因为涉及到这个两岸关系的问题啊，所以一直要保持一个非官方的关系啊。那么，他现在就允许美国官员能够常态性的啊，就是不是说非得是个很高级别、很高规格，就常态性的在联邦机构接待台湾的官员，也能前往台湾在美国的这个机构跟台湾官员会晤啊。那么，但是他这里有一点，但是不能够可以参加双向园举办的活动，但是不能像这个双十国庆这种庆典活动不能参加啊。这个就是《金融时报》援引这个美国官员的话说啊，新的准则保持了一些护栏啊。那么，比如不允许美国官员在台湾重大节日期间参加双向园举行的活动。啊，因为这可能会使得一个国家、一个中国的政策复杂化啊。然后说啊，这个官员说，我们已经恢复了这个护栏，但栏杆跟栏杆之间的距离要大得多啊，所以双方应该都感到高兴啊。那么，美国政府对台公务交往的新准则啊，目标是什么？目标就是鼓励美国政府与台湾的接触。反映我们不断深化的非官方关系。这个准则强调，台湾是一个充满活力的民主和重要的安全和经济伙伴，也是国际社会中一股良善力量啊。那这些新的准则放宽了与台湾交往的指导，与我们非官方关系非常相一致
并在整个行政部门，为有效的实施我们以台湾关系法、3个联合公报、6项保证为指导的一个国家政策提供明确性啊。国务院的声明还说，新的准则是根据台湾保护法的规定进行的评估后发布的。台湾保护法是去年年底由国会通过的，这个然后最后是由总统川普签署成为法律。那么国务院对台湾的关系指导准则应该深化这个台湾保护法要求，就是美国国务院对台湾关系的指导准则应该以深化美台关系为意图，充分考虑台湾作为一个民主政体的事实，并且应该确保这个关系的执行能够反映美台长期以价值为基础的全面的关系。那么最近就发生了2件事，一个事情就是博玉，就是一个是美国驻帛琉大使跑到这个台湾去，跟随这个帛琉的总统就一起去了台湾，这是一个。另外还有一个就是台湾驻日代表谢长廷就去了美国驻日代表美国驻日代理大使去他那里交流。你可以看到，就是美台之间的关系正在升温。那么前国务卿蓬佩奥是今年1月9号在他离任之前取消了这个美台交往的限制。那他的指令是什么呢？就是对于美国国务院之前以国务卿名义授权发布的所有对台湾的这个交往准则，行政机构可以视为无效，等于就把前面的所有的准则全部取消掉。那么但是这个取消虽然从行动上来说，联邦政府的机构所有的人可以自由大家可以自由发挥，你们想怎么弄怎么弄，但这样也不好，这样因为等于就是你没有规则。那么布林肯上任之后那么美国国务院就开始着手制定一个非常清晰的指引，其实就今天就是这个清晰的指引，就是把该限制的全部限制住就是限制就是2条，第一条就是保持所谓的非官方的这个属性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恪守这保持非官方的属性，指向的是一个中国的政策，所以确认一个中国的政策，3个联合公报，然后就是非官方就是以这个为前提，然后把所有的其他的限制取消掉应该是一个这样的思路那么新交往的准则回应台湾对官署洽公等事项提出的关切这肯定是台湾方面提出一些想法反映这个美台关系的紧密合作的发展方向所以我们基本上可以看出这个政策有几项我们来说一下。第一个，守住一个中国的政策这是第一个这个很重要一个中国的政策，3个联合公报然后呢这是一个然后就是非官方性，一个中国的政策跟3个联合公报最终反映在哪里？反映在非官方的关系，所以双十酒会就不能参加了应该是一个这样的定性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放开公务交往但定性在非官方关系，然后呢这算什么呢？你基本上可以算它是一个擦边球擦边球什么意思？就是它会产生实际影响。其实这个实际影响会产生实际影响，因为你要知道原来是有些限制的，你把限制一撤销，双方之间的交往会增加而且它会产生很多你意想不到的效果所以这个会有实际影响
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仍然会有政治效果啊，政治影响也很大。大家也知道，你当美国在开放这个动作的时候，那些很早就想做这个动作的国家，不就可以跟着一起干了吗？所以有政治影响，因为你要知道美国是领头的啊，那这是一个。然后他把中间这两件事情平衡起来，打一个擦边球。这个擦边球，为什么叫擦边球？因为对中国来说，你也没话讲。他说我坚守一个中国的原则啊，那么我要保持开放我的一些限制，目的是为了发展我们的关系啊。我虽然不发展官方关系，非官方关系也可以发展啊。所以这个问题，中国那边呢就不大好下口啊。那这里面到底布林肯或者是拜登政府到底想干什么啊？我们来看几个背景啊。第一个背景就是日本首相菅义伟访美啊。日本首相菅义伟访美这件事情，中国做了很多动作，围绕着这件事情啊。那么包括你看，包括这个2+2啊，你看在菅义伟访美之前，首先第一个先发生的事情就是2+2，2+2之后就是日美2+2会谈啊，然后是中美阿拉斯加会谈，然后就是当然在2+2之前就有这个四方对话峰会啊。菅义伟最近在上这个富士电视台访问的时候，他说了一句话，他说在日美合作维持阻吓力的情况下，创造可以由台湾和中国和平解决的环境很重要。他开始讲台湾问题了啊。然后最后你最近发生的就是王毅要求这个日本首相茂木敏充通电话，打了1个半小时的电话。同一天，中国宣布这个辽宁号航母战斗群去这个台湾周边海域演训。你可以看到，就是这一系列的事情在发生啊。那么对中国来说，你可以王毅的这通电话其实是有一个让中国焦虑的，就反映了中国在对菅义伟访美的这种焦虑啊。这种焦虑有2点，第一点就是中国很担心菅义伟访美实际上最终变成一个什么结果，变成就是美国说服日本共同对付中共，这是中共最担心的事情啊。那么结果啊，就是说，如果菅义伟访美令日本成为美国对华战略联盟的亚洲核心的话，那对中国来说，那是非常非常可怕的结果啊，非常可怕的结果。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以这个为前提，以第一条为前提，出现另外一个结果，就是美国协同日本介入台湾事务，那就是噩梦了。那对中国来说，那就是噩梦啊。对于美国来说呢，中国是什么呢？中国知道它实力很强，所以中国是有点怕，但是呢，他并不是那么怕啊。他觉得他的计谋更管用，这是一个啊。那么对于日本，中国也怕，但是更恨啊。为什么？因为计谋不管用，而且他实力很强。所以呢，如果日美要联合起来，那对中国来说非常可怕。我今天看到这个中华亚太精英交流协会秘书长王志胜有一段话，我觉得他说的非常的好啊，说的非常好。他说是这样，他说中国近期动作更积极的原因是什么？原因是因为美国跟日本在台湾问题上开始走向战略清晰啊，战略清晰就是让日本开始介入台湾事务啊，这让中国感受到前所未有的压力啊。王志胜说，所谓的战略清晰，就是对日本而言，以日本而言，就是把台海或者是把台湾问题
视为日本安全与战略保护的一个环节，那这就很可怕啊，这是非常可怕。他说，当日美从战略模糊走向战略清晰的时候，讲的是这个台湾问题，跟中国的红线的距离就越来越近啊。那么，所以呢，中国他就必须事先做反应，所以他事先做了很多反应啊，包括王毅打电话，让美日了解台湾问题上中国的立场和底线。但是这是不是足以阻止或者减缓美国的战略清晰？这应该是效果是有限的啊。现在看来，他这么说，他说现在看起来，最近日本的积极性超乎大家的想象啊，这个说法非常对，非常的准确。日本是一个决策很慢的国家，它是一个很保守的国家，它很多决策它非常慢，它慢半拍。但是它另外一点是什么？当他拿定主意之后，他就很快了啊，他就会非常快，而且他不仅非常快，他很积极，而且他不仅积极，齐抓共管，所以他安排事情起来，他会安排的很周到啊，很绵密。所以现在在台湾问题上，这个表现就是这样。这是一个方面啊，这是一个背景啊，这是一个背景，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解放军战机4月3号起连续7天扰台啊，那么今天是11架啊，那么11架共机西南这个防空识别区，台湾空军派空中巡逻兵力应对广播驱离、防空导弹追踪监控。那么从去年的9月17号开始，台湾的国防部官网这个发布这个解放军战机的动态。那么今天是4架歼10、4架歼16、1架空警500、1架运8远程干扰机、1架运8反潜机啊。那么辽宁号航母是4月5号穿过宫古海峡。远航演训啊，那么然后他出去之后，解放军战机的情况明显增加，5号10架，7号15架啊，那么3月26号，美台签署了什么呢？签署了海巡工作小组备忘录，当天20架啊，这是最多的一次了，有统计以来最多的一次了啊。那么沙奇白宫新闻秘书，记者问他怎么看这个中国在台湾周边进行这种演习和袭扰，那么会不会担心中国入侵台湾啊？那么沙奇是这么说，他首先澄清，美国没有寻求与中国对抗，美国的焦点是和中美关系处于严峻竞争的这个基础啊。然后他说，美方清楚的在公开的、在私下的场合表达对中国对台湾侵略性行为的关切啊。中国采取日益胁迫性的行动，以削弱台湾民主，也看到中国在台湾海峡的军事行动令人忧心的增加，这可能破坏稳定。他说，美方正在密切关注，但他无法做出任何预测。美国国防部和其他单位会进行评估。普莱斯就是国务院的发言人，国务院发言人说，美方注意到并且高度关切中共在区域内的持续胁迫作为包括针对台湾，在支持如台湾关系法所反映的美国长期政策下，美国仍然有能力能够抵抗任何可能危及台湾人民安全、社会和经济制度的武力或其他胁迫行动那么这就是美国的最新的表态这是第二个背景第三个背景你可以看就是白宫今天宣布12号召开半导体 CEO 峰会，那么邀请谁参加呢？邀请这个三星、Medtronic、Intel、台积电那么官方是谁参加呢？官方是这个国安顾问苏利文
白宫经济顾问Diess，然后是商务部长雷蒙多主持讨论什么呢？讨论强化半导体和关键领域的供应链，讨论这个问题那你可以看到这个台积电在里头台积电是台湾的国之重器它牵动了美国的战略利益，所以美国在开这个会的时候，台积电一定会被邀请那你可以看，我们把这3个背景往这一放，我们大体上可以看到现在的这个局势就是说，对于这个美国来说，台湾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战略支点你看，我们一说的台积电，就是关于这个半导体的供应链那么当然，台湾不仅仅有台积电台湾在半导体领域非常强那么还有很多的其他的电子厂，对整个的美国的这个电子行业的这个供应链有非常重要的作用，这是一个方面但是你说这个重要吗？有没有战略高度？有战略高度有战略高度，这是一个方面。另外一个方面当然是针对中国大陆中国现在面临的问题很多你比如说像新疆问题新疆问题现在是个很头痛的问题，对中国来说是非常头痛。新疆问题到目前为止，中国还没有止损，血流不止这个议题。然后新疆议题又烧出另外一个议题，就是北京冬奥会的问题北京冬奥会人权组织在不断的推动一个运动，就是抵制北京冬奥会。这2件事情都让北京很难办，他没有办法，没有政策工具可以反制这是一个方面就是关于人权领域人权领域其实还包括香港，还包括什么？包括西藏，包括内蒙等等，这是一个方面。这一条线，中国正在承受巨大的政治压力，而且中国跟西方的关系在这个领域就是翻脸，没有别的结果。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刚才讲，第二个让中国非常担心的是什么？让中国非常担心的就是日本。日本跟美国的关系越走越近越走越近。那么如果日本真的很积极的呼应美国的这个对华战略的话，对中国来说那是非常灾难性的。这是第二个。第三个，欧盟欧盟显然布林肯的人权外交战略是起到作用了。人权外交战略毫无疑问的把西方国家团结在一起所以欧盟跟美国开始接近，开始协调立场。那么现在俄罗斯跟乌克兰的这个冲突，这个时候发生的这种对峙，其实是对美国和欧盟的关系是个促进作用，因为它突然外部出现一个外部压力这个外部压力对欧盟也好，对美国也好，它是一个让他们更紧密的合作的一个条件这是第三个。第四个那我们就讲回为什么美国国务院在这个时候要出一个这样的东西这个东西呢，这个政策出来呢，我觉得还是很老辣的，非常老辣。因为这个政策出来呢，中方也没什么毛病好挑除了喊口号没有其他毛病。因为第一个，他说坚守一个中国的政策，坚持3个联合公报，坚持跟台湾的非官方关系，我们是加强非官方关系，所以他也守住了双十节不能去守住这一条，那其他随便去。所以这个政策对中国来说也没毛病好挑。但是明显的这个政策一出来，美台关系在升级，这是有政治影响所以呢，这是一个压力，这是个极限施，你可以把它看作一个极限施压。但是另外一方面呢，它又兜住个底，兜住什么底？不撕破脸的底，就是又极限施压，又兜住不给你撕破脸的理由。那你可以看到，在中国这边的问题是什么？中国这边最大的问题是，他在台湾问题上没有政策工具，
你美国手上一把的工具，你看一不小心搞个这个对台公务关系的准则出来，你是不是这是一个工具，变成一个工具啊？中国这边只有一个工具，就是解放军的飞机往台湾那边飞，不断的往台湾那边飞，你飞多了，美军搞个航空母舰再来走一下，你就觉得有压力啊。所以这个问题，然后现在再加一个码，就是派这个辽宁号这个去海上漂一下啊，辽宁号去海上漂一下都是个笑话，冒着烟去海上漂一下，但是它没有其他的工具，没有其他的工具，它只能用强化这种解放军战机往台湾海峡飞的这种方式来表达他的这种态度。这就非常危险，这里面是有风险的，这里面有风险，所以我们可以从这件事情通过国务院做的这个动作，其实反映的是什么？反映是美国开始，它一方面是极限施压，另外一方面也是探测它的底线，看看你的底线到底在哪里，我不断的往前推，但是不翻脸，这就是美国的现在的做法。那么你可以看到，拜登政府上来是1月30号，现在是4月啊，3个多月，两个半月的时间啊，这一下来，你看中国的这个外交这个处境一下子变得好像没办法收拾了，就到处都是火头，各种火头。他原来的那种非常激进的这个拓展这种手法呢，到处都引起了，你看菲律宾翻脸了啊，翻脸了，马来西亚翻脸了啊，然后你看这个东盟这一块，最新的进展是新加坡李显龙突然他的接班人不干了。我还不知道怎么回事，我得了解一下。有网友知道的，给我们提示一下。然后是中国跟欧盟的关系啊，翻掉了。中国跟美国的关系不用说了，中国跟日本的关系，日本越来越强硬啊，情况一下子好像变得非常的严峻。2个半月下来，美国也没有说要跟你翻脸，美国一直说我们要保持正常的关系啊，我们不想跟你对抗。但是你看到的结果是，那萨奇今天讲，我们不要对抗，我们只是激烈竞争。在这种激烈竞争之下，你看见中国的这个外交上左拙右支啊，应付不过来，这就是现在的形势。所以国务院的这个政策，我不觉得它是一个非常它只是具有政治的意味，然后对日常的操作有影响。它不算是一个非常重磅型的这种政策工具，但是你可以看，它也给它施加压力，也有压力，好吧？好，那我们今天的主题就讲到这里啊，我们下面进入互动。进入互动之前，温馨提示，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那么进入互动之后，请大家不要聊天啊，4个情况、问题、观点、情绪啊。我这里推荐一下，因为我最近在留言区还是看到一些网友提一些想法，特别有一些网友老是说梯子不大好，我上午推荐了一个，但是还有一个方法，我也是可以推荐给大家，特别是大陆的网友，如果你对这个翻墙这件事情是有困难的话，你可以试一下去我们的 Patreon。我们的 Patreon 呢，目前为止是不用翻墙啊，你直接第一没有广告，也不用翻墙。大家如果大陆的网友，你在这个方面有困扰的话，你可以试一下 Patreon， 好吧？我就说一嘴，因为我老在留言区看到有这样的问题啊。好吧，那我们现在进入互动啊。明谢 Helen， 谢谢王老师，周末愉快，谢谢。姥姥王，谢谢，我爱台湾这个生我养我的美丽之岛，我有生之年全力捍卫它的民主和主权。
好，谢谢啊，打狗王、打狗人，谢谢。我不知道怎么读哎，蔡吗？是蔡吗？蔡建涵是吗？啊，谢谢啊，如果读错了，请纠正我啊。提问：根据我个人有限的观察，我觉得中国大陆成长起来的人中，比红卫兵年轻的一辈，六七十年代出生的人中，盲目粉红的人比例最少。即使许多是体制得益者，也不乏对体制清醒认识的人。可能这和这代人成年后经历过一段相对开放的年代，以及目睹6·4后东欧苏联解体有关。王老师，你觉得再过10到15年后，该年龄段的土共党员掌权后，中国有没有可能重新把车倒回来？又当上面先生啊，我差不多算是你说的这一代人啊，红卫兵稍微年轻一辈，嗯再过5到10年，为什么再过5到10年？土共掌权，我跟你讲，你对土共的这个他们的年龄结构不掌握啊，基本上是这样。现在的厅局级干部厅局级干部基本上是60后也就是说，甚至到了省部级，省部级是60前半段啊。现在中共掌权的人年龄段是什么？就是60后基本上是60后。60后是现在中共掌权的主体。我基本上同意你的说法。在我接触的人群当中就是60后是比较看得比较明白的人群啊。一方面是我们读大学的时代，应该是中国最开放的时代开放就是最自由，其实应该是最自由，开放还没那么开放，它只是开了一部分它没往回收它在往外开。但是它没有，其实你说打开的程度呢？打开程度其实是要再往后，那个时候只是往外开，那个时候最大的不是开放，其实最大的是自由那个时候是比较自由这是我觉得，而且这个年龄段的人也差不多也该明白了吧？你这个时候再不明白，你什么时候还能明白？对吗？我觉得大体上是这样。有没有可能把车再倒回来？你看他有没有倒？我觉得他现在我在掉头往回跑所以我不做这个期望。我觉得这跟年龄有没有关系？我没关系最重要的还是最上面那个，那是决定性观点：习打心底里其实不想攻台，实力不允许。但他上台以后，把所有的事情都搞砸了，从中美贸易到香港疫情、脱贫、国际关系等等，唯一成功的就是靠选择性的反腐劫持了中国政府，坐上了一尊，同时得罪了大批权贵。他没有任何拿得出手的功绩，但又不能下台，否则等着他就是疯狂的报复，疯狂的政治报复。他会以攻台为名吊着他现在的地位，这是他唯一能自保的手段。这是中国的悲哀当领导人和国家利益不一致，整个国家都要为一个人的利益买单。第一，我不觉得他会动手，就像你说的，他没有实力没有实力。我一直这么看，就是说，实跟势都不在中共那边你想一下，陆陆续续美国这2年军售的武器陆陆续续到位一步一步到位那么特别是川普政府卖武器卖的都已经就是一卖9年的弹药，一口气卖9年的武器弹药卖给台湾，所以
所以其实是台湾买了好多美军的装备，坦克是最先进的。他那些你不要他们有一次我看那个吊舱，你不要小看那个吊舱，吊舱挂起来以后跟最先进的战机是差不多的啊。所以好多东西随着这个时间的推移，很多这个武器装备到位，其实呢就是中国大陆的这个军力对比。大家知道你是武力攻台，武力攻台你有几百万人都没有用，决定你有多少兵力过去，就是你的那个渡船能够渡多少人，这才是最重要的。你那会1000万都没有用，你不能一口气过去，没有用。所以我还是认为，就时间跟时与势不在中共那边，在谁那？在台湾人民那里。而且越往后推，台湾的军事实力应该会越强，然后国际形势发生的变化就越大，中共越孤立。所以在这个问题上，我不觉得习近平会动手，这是第一个啊。第二个，什么国家利益跟领导利益啊？你讲的国家是哪个国家？中华人民共和国吗？中华人民共和国只有一个执政党，就是中共。所以，反正就这么回事啊。观点，这个新准则完全比川普的对台政策退步多了啊？是吗？怎么退步？怎么个退步法？观点，拜登的水平比川普高多了。哎，你们这两个要打起来。川普那种直来直去，最后只能当个悲情英雄。对中共这种流氓高手，拜登这种才行。OK。提问：王老师，未来中共会限制人民的自由吗？或者20大以后，中国会成为习的国吗？中共什么时候没有限制人民的自由？中国人民有自由吗？你上网发个言试试。他等未来才限制吗？他一直在限制人民的自由，好吗？这第一个。第二个，中国会是习的国吗？中国现在不是习的国吗？我觉得你这两个问题有问题啊。提问：王老师你好，我今天想问一个主题外的话题。小孩今年要在上海读小学，我是希望小孩子走出体制外的发展，为了这个也已经在考虑未来几年出国的安排。我希望让孩子在国内的这段时间去国际学校学习，但因为孩子并不是国外出生，所以择校费非常贵。假如我们3年内可以出国，你觉得这3年花个很高的代价去读国际学校意义大吗？意义蛮大的。为什么？如果他要去，比如说他要去英国读书啊，那你最好在国内选一个英国的国际学校，让他在那儿读着。这样的话，他可以很平顺的去进入新的学校。如果你让他在国内读这些所谓的公校，英文又不好，然后你跑到那边学制又不一样，你跑到那边去完全像个傻瓜一样坐的课堂里，那他对这小孩子打击是非常大的，那是非常可怕的一件事情。那我女儿呢，就一直她从2岁从幼儿园开始就在国际学校，我们读的那个我女儿读的那个国际学校呢，它就有什么呢？它就有这个幼儿班，它不是有幼儿班，它有2岁班。我们就是从2岁班开始送他去，一直读到5年级，到他来美国。所以我们到了美国，然后就插班插到我们旁边的一个公校，那个公校非常好，无缝衔接。因为我正好读的那个国际学校用的就是美国的教材，用的就是美国的学制。然后我女儿从小跟他们一起讲英语，所以她英语非常好。所以他到这个我们家旁边的那个学校上学。我过了2-3天吧，我去跟那个老师聊天，那老师讲，哇，他说你的女儿太厉害了，他说你女儿太厉害了，他说基本上他们班上成绩最好的一个孩子，基本上就这样。所以我觉得花大价钱
大的代价读国际学校是有意义的，非常有意义，对他未来的学习，他很有自信心。我女儿就完全就是一场这样的迁移，其实是非常对小孩子来说是非常重大的冲击。但是，至少我觉得对我女儿来说是一个基本上没有看到有负面的太大，至少没有太大的负面的影响啊。所以我建议你还是要去让她读啊，努力挣点钱吧。情绪几年前在香港读书工作的时候，有机会多次去台湾旅行，环岛去了很多城市，认识很多朋友。小时候的台湾文化影响，让我对台湾有着天然的好感。去旅行之后，更加喜欢这片丰饶的土地，喜欢这片土地上温良恭俭让的人民。祝台湾越来越好，成为华人民主的光。好，非常好。情况，疫情还有一段时间才过去，台湾李显龙会在疫情过后才交班给接班人，有必要让那个接班人退下去吗？我不理解哈。我今天没有时间看了，说我只是看到这个新闻啊。有网友知道的跟我们说一嘴。提问蓬佩奥说的是完全解除所有的限制，现在反而恢复不参加国庆节日，应该属于退步吗？蓬佩奥说取消所有的限制，其实因为他宣布完了以后，他就离职了啊。那到底有没有去实施，实施成怎么样？实际上，川普政府就下台了嘛，然后就是拜登政府上来了，所以实际上，呃，川普政府就是蓬佩奥宣布的那个取消所有的限制这件事情，并没有真实的发生啊，反而就是拜登政府上来把所有的规则设好。你觉得是使劲砸好呢，还是像布林肯他们这个做法好呢？你们自己评判一下啊，好不好？提问：本人在国企项目上班，项目上人员不多，有老同事、90后同事、70后领导和我。由于工作上说了白左的事情，拒绝入党的事，领导以轻松主张右的话题挖掘大家的政治立场。现在我工作状态上显得被动，安排事情就扩大范围，大家参与。我发出的任何观点不合理都被驳斥。有时候是老同事，有时候是90后同事，我知道他们故意安排的，但这种情况不能直接发作。像我这种情况怎么破？正在忙于考试，还房贷压力，又不敢盲目辞职。如果你在国企，为什么别人一钓鱼你就咬钩呢？你明明知道是在钓鱼啊，所以我觉得，如果在国企，你干嘛要把自己的靶子立起来，让大家来打呢？所以在这个问题上，你要想一下，想一下你的目标是什么？你忙于考试、考证，又要还那个房贷，对吗？你在国企是在谋生嘛，对不对？你不是在做宣传工作嘛？所以在这个问题上，我觉得你不能够盲目天真嘛，是不是？所以在这个问题上有2点给你建议：第一个，保护好自己，因为你不是一个人，你还有家庭，保护好自己很重要，这第一个。第二个，在国企上班，你怎么会信任你的同事呢？他们都不信任你，你凭什么要信任他们呢？真的要把你心里话告诉他们吗？所以我就觉得话留3分吧，你说呢？好不好？提问：中国老龄化10年后会不会开始全面影响社会所有方面？不用等10年，3年以后你就看到了。现在其实有很多东西一直在发生，3年以后就很明显的了，不用等10年，所有方面都会看到，从经济增长到社会，到你做生意算账，你都知道不一样的了。提问：现在中国好像联手一起玩火，乌克兰、台海、南海同时受威胁，
如果两边一起出个小乱子，老师觉得美国会同时出手吗？会趁机把习跟蔡抓到谈判桌上来吗？嗯，为什么要出乱子？出什么级别的乱子？怎么出乱子？我们这种假设呢，嗯，我不大喜欢这种假设，因为这种假设呢，你很多条件你不讲清楚啊，不讲清楚那个条件，你说出个小乱子，出个小乱子什么意思？翻了一艘船，美国同时出手，美国凭什么要同时出手？所以这个问题，我觉得，怎么说呢？我不想答啊，我不想答这样的问题，好吗？以后不要让我答这样的问题，我们就去就事论事，有一个现象，有一个事件，我们怎么看？我们怎么分析？它背后的目的是什么？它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它未来会怎么发展？我们尽量去讲这样的事，这样的事情比较有意义。你要我假设，我跟你讲，我做的这样，咱们啥都不用干，我可以假设一晚上，有什么用呢？大家嗨一下，没有产生实际的效果，好不好？提问：明天的会员直播模式是不是跟以前两期一样？也请大家会员加入模式，加入会员支持王老师。会员费只是一杯咖啡的钱，会员直播有很好的话题和互动啊，谢谢啊，谢谢。我们已经开始了，就是以后我们没有固定的主题。那么我今天晚上我会在会员发一个会员帖，那么大家有什么问题呢，就在会员帖上跟啊。那么我明天上来，我就是会就着会员帖大家提的问题，大家的观点，我们会按照顺序往下发展，好吧？会员直播，我觉得这个形式很好，因为它可以满足多方面的需要啊。那当然，我也会准备一些我认为有一些网友一直提的一些问题，我会准备一些小专题，会在会员直播里面先讲一下，如果有的话，我会准备一下啊。观点：台湾不仅保留了民主火种，也保留了很多中华传统中美好的一面。嗯。台湾适合中国人生活，适合中国人生活啊。明谢 Alice，台湾和香港的朋友们加油！我从小就羡慕你们，民主自由的社会和优良的文化教育，现在更是无条件的支持你们捍卫这一切。谢谢啊。所有病，谢谢王老师喝港式丝袜奶茶，谢谢。王云，谢谢 ，Have a cup of coffee， 谢谢。HJ1985，谢谢。Kevin 赵，谢谢。建议你的分析总体逻辑清晰，建议可以再客观一点啊。OK， 再客观一点，再客观一点是什么意思啊？就是我现在不客观，我尽量客观吧，因为在推特上面经常有网友讨论这个问题。讨论就是关于客观与不客观的问题。客观是什么哈？客观是出发点啊。那么有没有纯客观？没有，纯客观的是石头，不是人。人都会有主观的意念在里面啊。但是从一个新闻工作者的角度来说，我尽量的客观啊。但是你说我会不会完全没有自己的偏好？我们会有偏好，一定会有，人都是会有这些东西在里面。完全没有这种东西呢，你们不会爱听的啊。你们还是希望大家知道你的一个观点，你的一个出发点，你的一个分析，都会带有你非常强烈的个人色彩啊，包括我本人也是一样的。所以客观这件事情呢，它是一个出发点，我们从客观的角度出发，但是在过程当中，它一定有大量的个人色彩在里头。那么客观也可以是一个立场，就是说我不选边站啊，我尽量的站在中间，分析给大家听。我为什么站在中间？不是因为我没有立场。大家要知道，客观并不是说因为我本人没有立场，不是的。是你就站在中间的位置，你才能把这件事情讲清楚。
你光讲一面是不行的。你这经常你比如说讲两岸关系，你光讲大陆这边，你不讲台湾那边不行。你光讲台湾那边不讲大陆那边不行，因为你讲的是两岸关系，所以你要站在中间去讲台湾那边发生什么事情，站在中间讲大陆那边是怎么想，你才能够让大家得到一个更全面、更理性的分析。所以客观不是一个要求，客观其实是什么？客观其实是一种方法论。是让你的分析更加能够理性，更加能够全面的反映这件事情的全貌，让你的观众、让你的读者、让你的听众能够更好的了解这件事情，而不是说你没有自己的看法，没有自己的角度，没有自己的偏好，有的，一定是有的。你说我这里面没有，那是骗人啊，那是不公道的。但是你说要求一个人客观就啥都没有，那不专业，这个要求不专业啊，好吧？观点支持王老师，自媒体都有自己的立场，重点在于新闻事实准确，如何评判各自是个人自己的事情。我们怎么说呢？这是一个非常难以描述的状况，就是一个没有个性的、一个没有特征的、一个没有特点的分析和讲者，一定没有观众啊。那么如果你太偏颇，你只选一面，你只导向一边，只反映你偏好的东西，那么会什么？你会失去你的客观立场。当你失去客观立场的时候，你会误导别人，因为你只看到了，你只讲一块石头有6个面，比如说它有6个面或者是8个面，你永远只讲其中一个面，别人会觉得你很偏颇，这不行啊，这不专业啊。所以呢，这是一个很难描述的情况，就是说你会有你的个性，你会有你的特点，但是你又要尽量的让自己客观，尽量的从中间去分析所有的事情，尽量能够把这件事情描述的很清楚、很全面，而且很公道。你必须是公道的，就是说你不能把别人一棍子打死啊，那不行啊。就是说你要把事情描述的很，大家会觉得你真的是想有意图让大家尽量多知道一点，而不是把自己的意识、把自己的观点强加给别人，那不行啊，那就不公道啊。所以大概是我是一个这样的出发点，我是基于这样的出发点来表达我的意见，表达我的看法啊。那么当然还是会有人觉得我不够客观。我不觉得我意愿上是故意在强加我的意见给别人，但是我是把我的意见分享出来，给大家做参考。你觉得不对，没关系啊，没关系，我不是提供标准答案的人，我只是把我的看法贡献出来，大家评判，你愿意参考就参考，你不愿意参考，坚持你的看法，没有意见，一样的，就像我不会说服你，你也说服不了我一样啊，都是这样啊。情绪，昨天晚上听到先生推测朝鲜正在发生饥荒，心里很紧，晚上唏嘘良久。我曾问过爷爷奶奶和父母，曾经的59到61年3年，他们都曾经经历过。干部有小灶，而且遵守纪律，又老实的百姓只能忍饥挨饿。他们亲眼见过村里一些家庭饿死，以至于绝户。而让人愤怒的是，如果你不留意或者主动，几乎很难获得相关的资讯，更难追问和反思，仿佛半个世纪前的事情离我们很远。每思及此，不禁伤心难过，同时有担心和恐惧。其实我以前写过一篇文章，那篇文章是模仿这个一个叫什么一个实验啊，
一个实验 Palo Alto 有一个学校，他们进行他们上课历史课，中学 Palo Alto 的一个中学上课，上到这个二战关于纳粹的事情啊，那么学生就问老师说，为什么他们会变成纳粹？然后这老师说，哎，这个是个好问题，我们来试一下呗。然后他就把这个学校模仿什么？模仿就是用纳粹那一套来洗脑。最后用了多长时间？总共用了6天时间，他们班就变成了一个纳粹的这个像纳粹军队一样。所以最后的结论是什么？我们离纳粹只有6天时间。我写过一篇文章说，就这个来讲，我们现在面对文革，我们面对文革只有6秒时间。所以其实我在讲朝鲜的时候，有些话我没有讲完，没有讲出来，因为我有太多的内容想讲，就说其实有些话我没有讲出来。讲朝鲜的议题有3点我没有讲出来。第一点，大家是不是很眼熟？非常眼熟嘛？对，劳动党跟朝鲜劳动党跟中国共产党是一样的，一路货。所以你看到发生在朝鲜的事情，其实在中国发生，一直在中国在发生，他们是一路货，一丘之貉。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发生在朝鲜人民身上的事情，在中国人民身上也发生，而且没有停止过。这第二个。第三个，很多人觉得朝鲜是我们的以前，但是你别忘记了，有一天朝鲜可能会变成我们的未来，这才吓人啊，这才令人恐惧啊。观点，很多国内小粉红、小年轻对待台湾的问题误解，未必是因为他们自发要当小粉红。我身边就认识一个留学生，他一直以为台湾性质跟香港一样是回归祖国，后来他问了一些身边的外国男友，很惊讶的跑来跟我说，原来台湾不属于中国。OK， 情况，李显龙的接班人王瑞杰快60了，接班的时候可能将近65，因为跑道太短，所以让机会更年轻的人接班。那为什么当时要选他呢？他既然都快60了，选个年轻人不好吗？我随口一问啊。观点，蓬佩奥对台政策比较激进，有点让台湾当枪使，但是并没有得到台湾的积极回应。拜登的对台政策更适当，台湾反应很积极啊。OK， 观点，中国是一个广泛的概念，是中央之国之意，有目空一切的感觉，有自傲自狂的情绪。这片东方大陆的名称自古以来已经数不胜数，都叫中国，说台湾属于中国，从而推出台湾属于中共国，这是逻辑错误，因为同一个域内的个体不可能包含另外一个个体。OK， 我觉得这个，反正呢，台湾是不是属于中国呢？这个议题呢，在我们现在的政治范畴里面没有任何意义。为什么？因为台湾从来就不属于中华人民共和国，对吗？所以这个问题，中华人民共和国从来没有管理过台湾，没有管辖过台湾。台湾作为一个中华民国的一个领土的一部分，它一直存在。所以这个问题我们不讨论，没有意义，因为这是不仅仅是政治现实，而且是常识。情况，我的父亲回忆3年饥荒的时候，有时候是番薯藤也吃不上，有亲戚实在饿吃大米壳、谷糠，肚子活活胀死。OK， 情况，在墙内的我，过去的好朋友都变成了粉红，现在都嫌我不爱国。我说我爱争论，爱公平，爱自由，还爱人类。不必去争，不必跟他们去争，没有意义啊。我觉得大家都要珍惜一下自己的时间。
把我们的时间放到更有价值的事情上面去。你如果当你来到我这个年龄的时候，你就会很庆幸你当初没有浪费时间。如果我们都在做一些这个动作的话，那你会后悔的。所以大家不要去浪费时间。我经常跟我的朋友也好，跟我的晚辈也好，我经常跟他们讲这个话。年轻人时间好像很多，但是实际上一转眼日子就过去了啊。所以珍惜你的时间，做有价值的事情啊。如果你有疑问，尽量的去看书，尽量的去找答案啊。观点加情况，拜登政府提出2022年国防预算为7150亿。在美国，左右派之争很多在政府的职能范围及国家资源的分配。例如，左派认为应该庇护及合法化非法移民，扩大对外援助，而庞大的非法移民会带来国家沉重及长久的财务负担。而左派认为应该大量的削减军费来支援，而对外偏向于绥靖政策。右派认为国家安全不可妥协。这次预算扣去通胀的调整变成了小幅调降，这使左右两边都不满意，这使得左右两边都很不满意，可能是最好的折中方案。我基本上不同意你左右的这种分配啊，就这种左右的分配，一看就是，不大中立、不大客观的分配啊。观点：美国对付中国好像以其人之身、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像中国以前总是试探西方的底线一样，试探中国的底线，就像中国说一套做一套一样。对台政策在口号上设定一个给中国体面的原则，实际操作上却给足够自己的空间，这样挺好。治流氓就得按照流氓的路子，而又不像川普那样想一出是一出，毫无章法。OK， 情况，由于一些原因，不能在经济上给予王先生支持，但是一直尽力推广节目。今天又专门在台湾朋友群里推荐王老师啊，谢谢啊，谢谢啊。我之前讲过一些话，我在这里再重申2点。第一点，大家来就挺好，就是对我的支持啊，我就非常感激啊。那么有能力的人，有条件，主要是有条件的朋友啊，给一些支持，点到即止，意识到了就行。我要的是掌声啊，我要的是掌声。我知道，我想听到大家对我的支持啊，所以不同的方式都没有问题啊。那么我还是希望大家支持我，各种方式啊。这个网友说去推荐，那个网友说看广告，我以前也经常有网友说看广告等等，心意到了就行。我就收到了，我收到了，我就有很大的动力往前走啊。我就是一个这样，我就老老实实的告诉大家，我真的很喜欢听到大家的掌声，我很喜欢听到大家的喝彩。因为这件事情不是一个一年半载的事情，是我们一直要往前走，所以我们需要长久的合作啊，我们是长久的合作，我们是长久的伴侣，所以在这个问题上，我们心意就好，有心意就好，其他的我不苛求，好吗？谢谢大家，我非常感谢啊。好，明谢。魏唐谢谢 ，James 叶谢谢。好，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个节目再见。再见之前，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做更好的自己。谢谢大家，谢谢。还有 Richard 胡谢谢，好，谢谢。我们明天再见，谢谢。